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最近呢，这个气温很不稳定，冷一天热一天，人呢也会容易出现感冒的问题。灰尘呢也比较大，空气干燥，人体会格外的容易咳嗽。有的人呢一咳嗽就止不住，好像要把自己的肺都咳出来一样。咳嗽的时间越长，它的症状就会越严重，有可能呢会导致肺炎的发生。所以尽管咳嗽的症状很多人呢他都不重视，但是它所造成的后果却是对我们的身体造成严重的伤害，所以我们一定要重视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探讨一下咳嗽，也希望呢大家在看过视频之后，把这期视频呢收藏起来，转发给身边的朋友，希望能够帮助到更多的咳嗽的患者摆脱困扰。昨天呢，我就有一位男性患者，63岁，这位患者呢本身就有咳嗽的毛病，他不但咳嗽，而且喉中呢还有痰鸣声，喉中有痰是属于湿痰，他的脸色也暗黄，舌苔白腻，是脾虚之症。患者患慢性咳喘已经17、18年了，反复的发作，吃了很多的药，看了很多的医生，就是不见好。着点凉或者是受点风寒，他就会出现感冒。感冒以后，他的咳嗽、咳痰的症状呢就会明显的加重，尤其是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他的咳嗽是特别的严重，痰多而且稀。痰咳出来以后，他的咳嗽才能够减轻，而且他还有胸闷、气短、乏力的症状。中医认为脾为生痰之源，脾湿健运，聚湿生痰，痰浊上至于肺，肺为储痰之器，则出现咳嗽、咳痰，痰量也多。痰湿内停，肺湿数降，脾弱气虚，就会出现胸闷、气短、乏力的症状。脾的对应颜色呢是黄色，患者的面色暗黄，还有舌苔白腻，是脾虚湿盛之象。综合起来呢，患者是痰湿犯肺之症。我用健脾燥湿、化痰止咳的方法，给这位患者调理了20天。服诊的时候，患者咳嗽、咳痰的症状就明显的减轻了，胸闷、气短、乏力及面色萎黄也有明显的改善。但是患者呢还有腰酸、膝关节疼痛的症状，这是咳嗽日久肾虚的表现。我又用温阳补肾、益气健脾的方法，给他巩固调理了2个月。2个月以后，这位患者的症状临床上基本治愈，再也没出现咳嗽。随访半年，这位患者胸闷、气短、腰膝酸软的症状再也没有出现过。咳嗽是肺系疾病的一个症状，临床上呢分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，病因不同，表现出来的症状也不相同。外感咳嗽有风寒袭肺、风热犯肺和风燥伤肺的不同。内伤咳嗽呢有痰湿润肺、痰热淤肺、肝火犯肺和肺阴亏耗等症，病位呢在肺，与肝脾肾等脏器有关。除直接的治肺以外，还要兼顾肝脾肾的整体调理。缓解期要坚持缓则治其本的原则，补虚固本，以图根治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呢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